新颖的淡水线捷运系统取代了过去的老淡水铁路，每天依傍着淡水河缓缓驶来，又扬长离去。这条结合了淡水老城的人文历史以及丰富自然生态的景观路线，搭载着尘嚣扰攘的旅客，由繁华的台北城走入一条怀旧的时光走廊，让背负着现代化原罪的都会人重新领略一下旧时的古早风情。淡水河无声地蜿蜒流淌过文明和传统的夹缝间，这条源自于雪山山脉大坝尖山的清澈高山溪流，一路翻滚洗刷过都市的烟尘，到了下游无可避免地显得沉重起来。这条淡水人最亲的奶水不但丰腴了沿岸的子民，当他完成了山通大海的任务，即将奔流入海的刹那，还慷慨地在河口地带为人类留下最天然珍稀的生态景观。波动在这里的水，对河口附近的万千生命而言，比任何地方都来得可口营养。而繁复的沼泽生态，就在这块食物不予匮乏的生命网络上，依着季节的更替与潮水的涨落相依相存。这里成片是绿的水上森林，吞吐着淡水河夹带而下的泥沙和腐殖质，在严苛而高盐分的生长环境中，考验着这群生命力坚韧的绿色植物。红树林在水波荡漾的绿荫中，是河口生态角色里最当红的演出台柱之一。台湾地区的自然保留区大多位处于国有林内，而一些坐落于都会边缘或村落民宅附近的保留区，经常因为民众任意出入进行休闲游憩等活动，而对于保留区内的自然生态景观造成极大冲击，并形成管理经营上的困难。即使如此，为了自然保留区内生态系的平衡完整，农委会林务局罗东林区管理处依旧不定期地在其管辖的淡水河红树林自然保留区内执行巡逻任务，并经常举办环境教育解说活动，与当地民众进行良性沟通。谭卓宇，有谭卓宇，他怎么呼吸？哎，你看他录一张活动，用鼻子哦，没有错，他是含一口水在他身里面，另外就是他在泥地上会，你有看他翻滚？有来保留这部的树来呼吸哦。然后另外你看那边有的螯，有没有红红那个？有招潮蟹，这个叫做湖边招潮蟹。湖边招潮蟹，你有看它？它旁边一只小螯有没有？是在动。其实它一只小螯就是进食用的。那那只大螯是干嘛的？打架。打架。还有嘞？球，对不对？还有保护自己。保护自己嘛。就打架。那外国人看到那只大螯叫什么？叫什么蟹？提琴蟹，对，它沙滩上提琴手叫提琴手，叫提琴手蟹，对不对？对。淡水河红树林自然保留区位于台北县淡水镇竹围干真里淡水河北岸，离淡水河出海口约5公里，属于河口生态系，海拔由0到10公尺，划定面积为76.41公顷。主要的保护对象是水笔仔红树林以及生存于其间的生物所构成的生态系。20多年前，保卫竹围地区红树林免于遭到砍伐厄运的漂亮保育战，让这一带的生态欣欣向荣地繁衍至今。且后来的学术研究更提出警讯，红树林有吸收泥地重金属的特性，铲除后的土壤中含有重金属盐化物，极易造成建筑钢筋在短时间内氧化锈蚀。这项研究提醒人们，保留区的设立冥冥之中或许免去了一些无端的困扰，
甚至劫难。淡水河由官渡到出海口这段比上游更为宽广，尤其在竹围附近形成了一个大湾，水流减缓，从上游夹带而下的泥沙及在此处淤积形成了潮间带。而随着水流漂移的水笔仔胎生苗在此岸顺利地找到了适合生存的环境，并且逐渐地往两侧扩张生长。目前根据林务单位的调查，水笔仔南北向的发展已经有5公里长，在76.41公顷的保留区内，水笔仔纯林就占了60公顷，约上台湾最大面积的红树林。我们之前我们看到了一些退潮的现象，那现在是涨潮，我们船只感觉进来红树林的感觉就像那个在亚马逊河那种雨林那种感觉一样哦。那从这里也可以看出来，这个红树林它一个特殊的一个生态环境，就是说它可以在潮汐间带的这个环境可以生存下来哦。所以说它本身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生理机制，就是所谓的呼吸根。那这个呼吸根可以让它在满水将近6个小时之内不会因为无法呼吸而窒息这样子一个情形。好，那等它退潮之后，它又可以进行跟一般的植物这样子正常那个做生理作用。那我们这边的潮汐一天涨潮退潮各有2次，每次涨潮退潮的时间大约是12小时到12小时50分。那这样的一个相当的长度，对在这里植物要生存的环境，说实在，其他植物都没办法生存，也只有我们红树林水笔仔这种植物在这边可以生存得很完美。那其他植物就没有办法在这边生存。目前我们看到那个树干呢，有那个潮湿的部分呢，是大概今天的那个涨潮的水位了。那这个涨潮的水位每天都有不断的在变化。那以今天是农历初八来讲的话，算是小潮，所以说它的水位相对的比较低。那如果是在大潮的时候呢，那个水位就会相对的比较高。那潮差这个问题是因为是相对高差，如果是大潮的话，以它涨潮跟退潮之间的距离，假如说是2米的话，那小潮那个相对的那个距离就大概只有1.5米这样子一个大潮跟小潮的观念是这样子来的。植物学家将这些生长于半咸水环境的植物都泛称为红树林，而河流与海岸沼泽的红树林生育地深受海水潮汐的影响，因此红树林又有潮汐林的别称。涨潮的时候，红树林下半部的茎干枝叶会浸泡在海水当中，而露出水面的树林部分乍看仿佛水生植物的形态。这种特殊的自然景观往往会被认为是漂浮在水上的绿色森林，而这片形成于保留区内的水上森林已属于壮丽的水笔仔纯林。基本上红树林在这边提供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功能，就是防潮护岸的一个功能。因为居民在这边生存，因为有红树林的这些的生存在，所以说相对岸边也会相对的安定。那潮水来的时候，岸边也不容易受到潮水的那个侵蚀，所以说来这边因为有红树林之后，潮水也进来之后，对于那个河体的那个冲击减少。就是以最明显的例子来讲，就是说台风天的时候，很多的渔船他们临舍掉淡水渔港，不在那边驻港，而到红树林来避风港。而这一点提供了一个最好的注脚，就是说红树林真的是他们渔船的最佳的一个避风港。那再来就是红树林本身也提供了一个生态解说教育的一个场所。那在解说教育过程当中，我们带小朋友的团体来这边哈，然后来讲解它对我们生态的一些功能，这是非常重要。那再来就是红树林，你看现在潮水涨得这么厉害的时候，如果垃圾在里面流的话，一般都会被红树林给拦截，所以说它本身有拦截垃圾的功能。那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净化水质。那根据我们的研究报告，就是说红树林它可以净化水质这样的一个功能，所以地下水从红树林抽取上来的话可以用。但是这个因为我们想重金属这种东西是不是可以消除掉，我们是抱持一个怀疑的态度。水笔仔适应环境的生长能力相当强，一些在沙质地上生存的水笔仔为了能支撑于松软的土质上，
它的枝干一般都比泥滩上成长的水笔仔来得密实。全世界红树林植物共有11棵、16属、55种，大部分的热带及亚热带的海岸地带都有红树林的分布，总面积大约400万公顷。目前世界各国都相当重视红树林的生态经济价值以及有关保育的研究。水笔仔即属于红树科的植物。根据文献记载，英国的厄德罕市在1864年在淡水河口采集到水笔仔的标本，表示水笔仔在100多年前就已经生存于淡水河口了。水笔仔发达的支柱根、胎生的果实以及复杂的生长环境，全身上下散发着一股神秘而诱人探索的魅力。胎生不只是哺乳动物专享的权利，红树林中有16种的红树科植物也具有这种独特的胎生现象。种子在萌芽时需要充足的水分和氧气，但是在极度缺氧和盐度高的沼泽软泥上，既不适合发芽，也不利于幼苗的生长。而这些因地制宜的不屈生命就演化出胎生的种子，以抗衡特殊的沼泽环境。每年到了秋末冬初季节，保留区内的水笔仔会将成熟后的果实继续垂挂于母树上，并且将包藏于内的种子伸出果实体，再发育成带有胚茎的笔状胎生苗。胎生苗由母株上吸收养分成长，并且利用胚茎上的皮孔进行空气交换。当胎生苗发育成熟到足以脱离母树时，会自动地掉到泥滩上，并且将尖尖长长的胚茎适时地插入软泥中，继续长出根来。而技术不优、运气不佳的胎生苗，即使没有对准，也会随着潮水到其他地方碰碰运气。这些有着饱含空气的间隙组织且比重较水轻的胎生苗能在水上漂流好几个月，而其胚茎表皮上富含的单宁质也成了防御软体动物及甲壳类动物干扰的护身符。水笔仔具有排盐保水功能的厚皮层叶片，能够生长在半咸水盐生的环境中，并且能够忍受涨潮时高盐分海水的浸泡。而多功能的支持根和呼吸根更使得树木般的水笔仔也能在粘稠而漂移的软泥中纹风不动。为了能利于呼吸，水笔仔一般着根很浅，但来往的潮水冲击中，植株以不变应万变地发展出各种呼吸根、臂下根、支持根，不但维持了树身屹立不摇的成长，悬垂向下的姿态壮观且独具一格。这水笔仔的根看起来非常特别哦，一根一根的，它有什么特别的功能和作用吗？其实呢，水笔仔的这些根呢，除了像我们一般植物的固着吸收作用之外，它露出土面的这一节有支柱跟呼吸的作用。它这个呼吸根的外围呢，有一层海绵组织，在退潮的时候储存空气。那涨潮的时候呢，因为水打上来有一个毛细现象，会把所有的洞口封住，那就可以储存空气，在涨潮的时候供给水笔仔呼吸作用。然后呢，我们现在看到这边这些呼吸根相互接触以后会愈合成板根状，那可以增加它支持的力量，增加它消波环绕的作用。哦，这板根就是说可以让它更稳固在这个，对，因为像你一个板子在挡潮水，跟一根一根的那种柱子在那边挡潮水，力量就是有比较大的差别。我们现在可以看得到这个脱落树皮的地方有很明显的红色，这是因为说这个水笔仔它本身含有非常高的单宁，那这个单宁呢碰到空气中的氧化会变成红色，那在工业发达前它是我们红色染料的来源，所以呢我们会把生长在这种河海潮间带的植物称为红树林植物。那红树林植物在这种河口湿地生态上呢是一个生产者的角色，它提供在这里生活的生物一些食物来源跟它的栖息住所。那像这个粗纹玉鼠螺，它附着在这个红树林
水笔仔身上生长，然后呢等到潮水涨上来的时候呢，它就会利用水里头的有机物质作为它的食物来源。那退潮之后呢，它就附着在这个红树林上，可以有一个栖息的场所。所以呢，这种螺贝类啊，或者是像藤壶这些，就是在涨潮时候吃饭的红树林的伴生生物。红树林附近的伴生植物不但提供了鸟类栖息和掩蔽的处所，枯枝落叶形成的腐殖质以及着生的藻类都是湿地上鱼虾贝蟹的食物来源。这些在沼泽上存活的各种动物族群依次分为一到三级的消费者食物链关系，最终它们的尸体残骸和排泄物再度又循环回喂养动植物生命的营养物。这样周而复始的自然生态系，在淡水河日渐受到家庭废水排放的困扰下，保育的问题再度浮现。像水笔仔一样生长特殊的红树林，台湾目前还剩下四种。那像我们在这边看到都是水笔仔纯林哦。那就台湾而言的话，红树林大概有几种？台湾目前有主要的红树林的树种有六种啊，水笔仔是其中的一种，那还包括了像狐狸角、杰东，还有一个蓝李，那还有两种已经在台湾消失了，就是细尾红树林以及红茄冬。那为什么会在台湾消失那种？那刚刚提到的细尾红树跟红茄冬消失的原因，主要是因为高雄港以及旗津他们那个开发的时候没有注意到申请环境，所以就直接把它破坏掉。那一旦破坏的话，就没办法再保存。所以说，台湾目前也在找不到的踪迹。民国68年，透过竹围红树林砍伐的争议事件，红树林环境保护和生态保育的观念才逐渐被带动起来。而竹围的红树林也成为最早设立的红树林自然保留区。直到今天，台湾西部以各种法令及规定设置的红树林保护区域，已经抛砖引玉地增设了好几处，使得仅存于台湾的这四种红树林不至于重蹈细蕊红树和红茄冬般的命运，根绝台湾岛上。淡水河的河道宛如护城河般的将红树林沼泽和陆地分开，使得来自于路上的干扰不得其门而入，同时也调养保障了栖息于区内的动植物生态。这只是公的湖边招潮蟹。那招潮蟹它公的跟母的的分别就是在于有没有这只大螯，母的话它两只前螯都一样大小，那公的这只大螯会特化成比较大的。然后我们这边另外还有一种比较常见的叫青白招潮蟹，它的体型比较小，然后身体最大不超过1公分，连它的螯合起来最大也不超过4公分。那湖边招潮它是比较原始的，它的挥舞动作是上下挥舞，然后呢，青白招潮蟹它是比较进化的招潮蟹，它的挥舞动作是侧挥出去再往前回来，就是这种像音乐家在指挥的。那招潮蟹这个大螯不能用来觅食挖洞，通常呢它只用来求偶跟打架。那有时候呢打架打输了，为了逃命，它会直接把大螯剪断。那有时候是打战胜的那一方呢，把他的战败一方的大螯剪断，作为一个胜利的标志。那通常这个大螯断了以后会再长，而且长得更大。所以它进食的话就是完全靠这个小螯，它的进食挖洞是靠这一只。退潮时的泥滩上，青白招潮蟹依旧耀武扬威地挥动着大螯横行霸道，而生性隐秘、亦步亦趋地在红树林下筑火山形洞口的湖边招潮蟹，平日虽然是一个慢郎中，但掏起命来可是迅速确实，丝毫不含糊。水陆两栖的弹涂鱼，涨潮时有着缘木求鱼的攀附在树林上的爆笑姿势，但是它在水面上以尾救水的弹跳绝技赢得了泥猴的称呼。外壳有如小火山的藤壶，虽然有着贝类才有的壳，但却是不折不扣的节肢动物。这种在大文豪海明威《老人与海》中经常被点名的动物，
经常大大小小的彼此附在红树林的枝干上。这些丰富而忙碌的生态系吸引着鸟类成群到此栖息和觅食。那这一片那个淡水河红树林自然保留区啊，虽然可以算是全台湾最大的一个水笔仔一个村里，那不知道说在设立保留区以后，它在这个保育方面会遇到一些困难，或者说一些保育上的困难？基本上就我目前碰到看到的是我目前遇到最大的一个困难，就是垃圾进来之后，就是几乎不会让这个潮水再被带走。那直接影响就是它下一代的那个繁衍的问题。天然灾害呢，基本上就是每年的那个台风的时候，是影响红树林生长是最不幸的。啊，像什么台风这一次来之后来袭之后，红树林这个折枝的那个风折的现象相当的严重。那另一方面是每年的十月之后，它的盛行的风雨之后，对那个红树林的生长是影响很大。啊，这是有关于风洪灾的那个台风的方面。淹没于水下的泥中世界，蠢蠢欲动的生命蓄势待发。水上森林看似暂时恢复了平静，而红树林依旧大方地将全身上下提供给邻居们歇息。这片在污泥环境中才能存活下来的水笔仔船林，在过去保育观念较不受到重视的年代里，上演过一场刀下流树的惊险剧码。如今结构完整且更新状况良好，得以继续蔓延的水笔仔船林，在风平浪静的保留区内，每天都能上演着一出淡水河与红树林的欢乐喜剧。